嘿，观众好！各位有环岛的经验吗？各位有坐船环岛的经验吗？我们今天就来访问一下花莲的朋友，到底大家对坐船环岛有什么样的想象呢 ？Let's go！有想，可是还没。应该算有。没有环岛。这次就是环岛，第二次，我们第二次我们来回味一些东西。那你就可以猜一个数，一个礼拜吧，半个月吧。预计出来玩环岛嘛3次天吧。骑脚踏车大概应该2个礼拜可以吧？一个礼拜吧。有，在淡水。龟山岛，因为我本来就是那个渔民出身的，对，所以我小时候是经常坐船。然后绿岛、兰屿、小琉球，离岛几乎都去过了。坐船，这也不错，这个主意不错，这是没有想过一个画像啊。一辈子能够坐船环岛1周，感觉应该不错。海浪，然后吹海风。我蛮想要看到海豚在旁边跳，景应该会蛮不一样，因为不曾这样子看过。海豚第一个想到是垃圾。垃圾，快。6天。都可以讲。我觉得大概要2个礼拜。猜一个数字就可以。1个月。1、2天吧。半个月好了，计算一下。好，要3天吧。2、3个小时吧。3个小时就可以一下子绕完了。绕船不是比较快吗？去1个月好了。1个月。2018年还好吗？黑潮海洋文教基金会满20岁了，普金哥邀请大家一同参与黑潮导航计划，跟着我们开船绕岛的足迹，看见台湾周遭海洋环境的现况。10月13日，花莲松原扁馆黑潮举办了58797平方公里黑潮20周年导航计划特展，有兴趣的朋友千万不要错过哦！想更了解黑潮或是导航计划，追踪按在粉丝专页或是 Instagram， 一起成为奖，航下一个20年。12天。比想象中久一点。